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议员，今天来稍微说一下3281的 KVK。那么严格来讲，今天的解说呢，也只是讲黄庭而已。因为是 K3 的关系啊，所以只有在黄庭有战斗。那我们来看一下为什么就算是有88，就算是有21战力的玩家也好，都会输掉 KVK 的原因。我回去看了直播记录，第一个拿下门口的就是3278，接着才轮到3281。这两个王国也是在这张地图上少数会直接攻打关卡的时候刷 buff 的，所以拿下关卡的速度才会这么快。当这两个王国拿下关卡之后，就直接往敌人的关卡方向往前冲。当时候旗帜比较多的包括有黄色旗帜的3278，红色旗帜的3281，还有蓝色旗帜的3272，进度会比较快。虽然这个时候3272的旗帜进度比较快，快要碰上圣城了，但是你们可以看到他们门口前面的位置是已经由3285给挡住了，也就是说3285只要继续的往上建旗帜，3272的旗帜就会被断掉。那另外一方面可以看到3281，因为他们旗帜建的比较快也比较多的关系，再加上地形的问题，从而让3285没有办法从左手边的方向走出去，只能往右手边。但是要往右手边的方向又有山挡着了，他们没有办法从这个方向建旗帜出去，速度又没有3281来得快，变成3265的旗帜是非常少的，他们没有办法可以牵成更多的玩家出来抵抗3281。在右手边的方向3278还有3258。因为3278拿下门口的时间会比较快的关系，所以他们直接把部队冲到3258的门口前面了，让对方一直迟没有办法派更多的部队去建旗帜，被78拖延了他们旗帜的进度。所以这个时候可以看到3278几乎要把3258的旗帜前路全部都挡住了，并且3278持续的把旗帜往左手边建，试图想要连接上3281的旗帜。至于右下角3275的进度就没有这么顺利了，他们没有办法在更快的时间内建旗帜挡住了3270关卡前面的路线，反而被3270给挡回去了。这是过了一段时间之后的旗帜进度。我们先从左上角开始看起，红色的旗帜也就是81，他们是完全挡着了65蓝色旗帜的进度。拥有的领土太少了，再加上地形的问题，他们也只能守住旗帜，尽量不要被烧掉，只能在山口中间的一个小路进行战斗。这个时候78是已经完全压制着58了，还差2个旗帜就要把他们的领土给断掉，所以78在这个时候是分成了2个战线过去帮忙65，在这个方向跟81进行战斗。那我本人是帮助78战斗的，那我发现到对方也就是81他们在守着旗帜的时候其实并没有非常积极，推测他们大量的部队都派过去对抗65了，没有办法把全部精力放在右手边抵抗78，试图想要把65给完全推掉之后再打其他的王国。至于左下角72还有85的方向，由于85在开局的时候就表现得非常好，他们以最快的速度挡住了对方的旗帜进度，甚至连关卡前面的路线都完全挡着了。72在领土少之又少的情况下是真的没有办法防守，这个时候72也只能用叠旗帜的方法来拖延着85的速度，不要让他们这么快连接上81的旗帜。但这个时候其实85有派不少的部队上去帮忙65野战了。至于右下角的75跟70，虽然双方的开局都是差不多的，但明显看到后来75的建旗速度还是比70稍微快一点，所以可以看到70原本要往前建旗帜的方向全部都被75给挡着了。75也成功的把旗帜跟盟友78的旗帜连接上，这两个王国包围了58还有70的旗帜。最快把敌人给封回去关卡的王国就是3285，这个时候3285是已经没有后顾之忧了，所以他们的部队是直接往上进攻。这个时候的3278也只剩下一根旗帜就要把3258上半段的旗帜全部给烧毁了，所以他们也是转移了目标，直接往3281的方向进攻。这个时候3275虽然他们还没有把敌人给封回去关卡，但是也可以看到他们的旗帜也是往左手边3281的方向走过去了，也就等于说目前3281还是打着3个王国，但是即将要面对4个王国了，真的是四面楚歌，到处都是敌人，而且要面对不少的双机阶或者是3机阶。又过了一段时间之后，可以看到绿色旗帜还有蓝绿色旗帜是已经完全被推出去了，粉色阵营也只剩下一点点而已，在月影阵营也只剩下最多旗帜的就是3281。但是这个时候各位可以看到了，蓝色、黄色、橘色还有紫色旗帜全部都已经连接上3281了，是真的只有一个王国对战4个王国。所以相信各位也知道为什么3281会输掉这一场 KVK 的原因了，就是队友那边呢其实不太给力。简单的来说就是队友的强度跟敌人的强度不成正比，
才会演变成日光阵营在处理好其他月影阵营的王国之后，全部都专注在3281。但是我在前面就已经有说过了，这一场 KVK 是 KVK 3，也就是光影交织，盟友都是自己选的，所以说实在的3281不能把问题丢在盟友上面，是他们自己选择的。正常情况下，一个王国也很难抵挡4个王国，这个就是地图最终的变化了。整个圣城是由日光阵营全部给包围了，这也是巴巴在建立好自己的王国之后第一场败战。因为当这场 KVK 结束之后，我看到在讨论区有不少的玩家都在嘲讽3281，就算你们有21战力的玩家也好，巴巴的诅咒还是没有办法破解，战力再高又怎么样，还是会输 KVK。但是这个游戏其实是平衡的，不是只有一个玩家战力高就可以获得胜利。巴巴拥有11战力也不是第一天的事情了，假设有钱再加上战力很高的话就可以获得胜利，那巴巴也不会输这么多次了。但是对我而言，其实我觉得3281他们在这一次 KVK 表现还算是不错了，毕竟在这么多的盟友里面，也只有他们的旗帜可以坚守的比较久，其他很快就被烧掉了。在月影阵营拥有旗帜最多的就是3281，除了要攻击主要的目标65之外，还要顾着后面，是直到后来他们要面对4个王国才没有办法选择撤退而已。否则的话，我觉得3281还是有机会可以胜利的。不过我发现到3281有一个问题啊，就是他们的人数可能并不是很多，全部玩家只能集中在跟65战斗而已，后面没有办法去守着。当78还有85在攻击他们的右侧还有下路的时候，他们是没有办法完全的守住的，所以这方面之后可能需要再加强。最大的争议点就是21战力的大哥 Ikram 到底有没有掉战力。那其实他现在的战力变成这样了，相信看到这个对比的玩家都会觉得其实他掉的战力并没有很多，但是你们并不知道，在战斗之前其实他有提升战力，他是已经损失了超过1亿战力了。在 KVK 3损失1亿的战力其实已经算不少了，然后提升大概10亿的击杀左右，以他的统帅还有装备并不是很完整的情况下，其实还算是可以接受。在讨论区也出现不少的迷因图，我不确定是讨厌3281的玩家所做的图片呢，还是他们的敌人所做的图片。这个图片的内容是有说到3281讲我们有巴巴，我们会成为最强的王国。2亿战力的 Ikram 太火了，这场 KVK 将会变成很无聊的 KVK。在光影交织的活动中，日光阵营总是输。3278尝试要做假的数据，就像3285那样，但是最后他们输了之后，至少我们每天还有金箱子。假数据的那个问题就是3281那边有说过78他们做假数据，想要利用假数据来抢掉65的星星。那某个程度上来讲，3281这边算是挑拨离间，或许是想要用这个方式看一下65跟78会不会内战吧。那 Ikram 他可能不知道，其实这一次的数据并不是78所做的，而是65他们自己做的。那么78到底要怎样做假数据呢？如果数据是由65来做的话，所以我真的搞不懂为什么他说78做假数据啦。还有就是不断的嘲讽巴巴，不管去到哪里都是失败。也因为3281一直不断的嘴炮的关系，所以他们就做了这张图片。在黄庭8个小时，3281变成左手边的样子，右手边就是他们在失落之地22天的样子。甚至还有一个玩家取名字叫 CView 的，他就有说到，哎呦，有这个2亿战力的玩家，他都不知道 K3 到底要怎么输。我就把这个对话拿去问了 CView 他有什么想法。 CView 就讲有巴巴在，他都不知道怎么赢至于什么意思呢？你们就自己想象啦。之前官方有改过征服赛季的机制，在第一次进入征服赛季的王国不会遇到老王国，所以有很大可能下一次第一次征服赛季的时候，这几个王国又会再次见面了也就是说有很大可能到时候78又会再次遇到3亿我就看那时候有没有时间吧。如果有时间的话，我可能又会再去帮忙78挑战第4次对战巴巴了。那总体来说，这一次 KVK 的体验呢还算是蛮新鲜的，因为我已经有差不多3年的时间没有打 KVK 3了所以当我看到这个地图的黄庭的时候，都感到非常惊讶原来 KVK 3的黄庭这么小啊。那敌方阵营表现到怎样呢？我也不好评价这么多啦，我就讲一下我方阵营表现到怎么样。其实严格来讲65呢，虽然他是一直被8亿的野战压制着，但是他们其实已经表现到很好了。毕竟你们想一下，他们要抵挡的敌方部队就是8亿有2个大哥是一直不断的去围殴旗帜。你们也看到65的领土有多么小了，在这么小的领土上要一直守住旗帜真的不简单，就连 TP 的位置都没有多少个了，能够坚持10几个小时直到队友过来帮忙是真的不容易。
至于3275，其实我在看一开始的时候，他们有一点危险，我看到敌方都已经开始烧他们的旗帜了。不过还好，后来75是有反推回去的，而且也是成功阻挡了对方前进的路线。至于3285，我觉得他们在开局就已经表现到很好了，在日光阵营是以最快的速度把敌人给推回去关卡，还一直不断的派野战部队上去援助65，好让65的压力没有这么大。至于3278，我个人是觉得没有什么压力，有点太轻松了。可能是我之前都是在960战斗的关系所以觉得很轻松。因为我原本预计可能这一次 KVK 要打好几天了，没有想到不到半天就结束了。不过说实话，78在一开始优先拿下门口之后，马上去堵着敌方的门口，还有进攻3281在右手边的旗帜，给他们施加压力，在这些方面上还是做得不错的。那当然的，也因为我有参战的关系，所以有一些亡国表现我会忽略掉，我先提前在这里跟各位道歉。那么以上就是本期内容，至于各位有什么看法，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知道。我们下个影片再见。